大家好，我的一个朋友啊，听别人说种植玫瑰钱特别赚钱啊，于是呢，他就去买了一些种苗回来，想试验一下，看看我们这个地方能不能种。时间过去了好几个月，他看见自己种的那一片玫瑰茄啊，是左右为难。现在呢，朋友们就跟我一起去看一下他种的那一片试验田，现在是什么一个情况。这个呢，就是我朋友他种的玫瑰茄了啊。大家看，它的外围啊，有一圈这种锯齿一样，像刺一样的东西啊。然后它的颜色是这种紫红色的，因为这个外形呢，像那个玫瑰花的花蕾，所以才叫它玫瑰茄。这种玫瑰茄啊，可不是用来做菜的啊，这是一种中药材，听说现在市场行情还不错。那我这个朋友他是打算怎么样来去种它呢？我这个朋友前几年啊，在县城那边做工程，也是赚了一些钱的，所以呢，他就想回来村里面啊，投资60多万元，要建一个50亩左右的种植基地。因为他听别人说，这个玫瑰茄它一亩的产量啊，可以达到1000斤，然后一斤的市场价格在50块钱左右，也就意味着一亩的产值呢就可以达到50000块钱，所以他就一定要去种这个玫瑰茄。那他现在为什么会感到左右为难呢？我朋友看到他种的这一片玫瑰茄呀，他感觉这个产量啊，一亩地远远达不到1000斤的效果。然后呢，现在的市场行情在不断的下滑啊，原来卖到50块钱一斤的，现在好像只能卖到20-30块钱，整整打了一个5折。所以他觉得这个经济收益啊，可能跟他预想的会相差比较大。于是呢，这个种还是不种，就成为了一个非常头痛的问题。其实啊，每个人都想做生意赚大钱，更何况我这个朋友呢，手里握着几十万的现金啊，想通过种植这个玫瑰茄来赚大钱也是人之常情。但是啊，现在这个玫瑰茄的市场行情在不断的下滑，明天谁也不知道它能值多少钱。加上我这个朋友呢，也没有种植的经验，搞不好投资几十万下去，最后还会亏本啊。然后旁边的朋友呢，也是在讨论，说他你不如拿着几十万块钱去付首付，买多几套房，还稳赚不赔。视频间的网友啊，有懂这个玫瑰茄种植的啊，在评论区留言帮他参考一下。然后呢，大家觉得他是种植这个玫瑰茄好，还是去买房子好，搞哪一个会稳当一些，能赚更多的钱，在评论区留言讨论一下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先到这里，喜欢我的视频点个赞，点个关注啊，谢谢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